顶级专家权威解读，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正在直播的健康龙江直播室，我是常毅，也欢迎电视机前的您随时参与到我们节目的互动当中来，可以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045182890011，或者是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加入我们的微信互动平台，随时参与到节目的互动当中来。在我们日常的生活当中很多成年人，尤其是稍微肥胖一点的成年人呢，在睡眠的过程当中都会打呼噜。但是您知道吗？其实有很多的小朋友在睡觉的时候也会打呼噜。很多家长会认为这小朋友打呼噜说明睡觉睡得香但其实这是一种误区。那么打呼噜会给小朋友的身体造成哪些影响呢？今天我们的演播室当中也请到了一位专家，我们来认识一下，来自于黑龙江省医院耳鼻喉科的主任高志光。高志光，黑龙江省医院耳鼻喉科主任、主任医师，中国医师协会耳鼻喉科专业委员会委员，黑龙江省医学会耳鼻咽喉专业委员会副主任委员，黑龙江省医师协会耳鼻喉科专业委员会副主任委员，黑龙江省耳鼻喉科医疗质量控制中心副主任，获得省卫计委科技进步2等奖3项，省中医局科技进步1等奖，省中医局科技进步奖1项，在国内外专业刊物发表论文10余篇，在省内率先开展了喉纤维外科手术，对于声带息肉、早期声带癌、鼻内镜手术、头颈部恶性肿瘤的综合治疗，在省内处于领先地位。出诊时间每周1全天。高老师你好。你好。高老师欢迎来到我们节目做客刚才我们说到了这个大人呢，可能在睡眠的过程当中会打呼噜。但我们也了解到了，这小朋友在睡眠的过程当中也会打呼噜。什么原因导致小朋友也会打呼噜的呢？我们准备了这样一张图片，结合着这个图片呢，您来给我们解答一下。主持人好。那个打呼噜这个事儿是我们生活中的常见的一个现象。它主要是在睡眠过程中气流冲击软腭产生的一种声音。那么成人打呼噜呢，大家并不奇怪。但是儿童打鼾这一块呢，大家可能不太引起重视，包括主持人说了，可能大家都认为孩子睡得香，出现这么一个打鼾的这么一个现象。那么小儿打呼噜的原因呢，有这么几个方面。首先就是一个上气道解剖的异常。那么上气道呢，它是这个呼吸的一个门户。当上气道出现问题的时候呢，它就会影响喘气，这个时候就出现打鼾了。最常见的就是鼻咽部的一个狭窄。那么鼻咽部狭窄呢，其中有一个重要器官就是儿童的一个腺样体，因为腺样体在鼻咽部，它主要处于鼻咽顶部和鼻咽的后部这么一个区域。当它肥大增生以后呢，就会影响到了通气，它占据了一定空间，这个时候出现打呼噜了。这个大人这个腺样体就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了吗？对，大人的腺样体随着年纪的增大，腺样体呢逐渐萎缩。而且随着我们年纪的增大，颅骨发育的非常好，这个时候呢，它的空间就出来了。那么儿童时候呢，这个通道是特别重要的。除此以外呢，还有一个口咽部的狭窄比如说我们常见的扁桃体肥大舌根部的肥厚还有一个喉部一些特殊疾患比如说会咽有一些这个异常发育比如说喉部一些息肉也会多多少少的影响到气道的通气。那么还有一些先天性疾病这样先天性疾病的话呢，可能出生以后呢就及时发现了一般不会到4、5岁的时候才出现所以以上因素呢都是造成上气道解剖出现异常以后出现的这么一个疾病，然后呢影响到了喘气。那么其中小孩打呼呢还有一个上气道扩张肌及张力异常，这个是一个儿童时期的一个常见病。由于肌张力的异常造成了夜间睡眠过程中呢这个咽腔的肌肉出现一个塌陷这么一个状况。那么出现了塌陷以后呢，气道相对来说就变得比较窄了。这个时候呢，气流冲击狭窄的通道就会出现了打鼾，这是一个因素。这个是一个在儿童当中比较常见的一个现象吗？不是常见，但是这个临床上有偶尔会出现的大部分都是以腺样体肥增生为主的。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生活习惯，这个可能大家容易理解了。因为现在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这个
儿童啊，肥胖的儿童呢比较多一点。对，所以肥胖大家都知道，成人打鼾一定想到呀，这个人挺胖的啊。对，实际儿童和成人是一样的。当孩子这个过度肥胖的时候呢，咽腔的软组织呢会堆积。在睡眠过程中呢，那么气道就狭窄了，比如说舌体肥大呀、扁桃体增生啊，包括腺样体，综合因素就会造成了一个出现打鼾这么一个情况。另外一个还有一个就是不良的睡姿，这个有的儿童睡觉过程中啊，可能有一些不良的习惯，好抱一个玩具啊，或者是家里的儿童床啊，有的人设计的比较这个柔软。这个时候呢，可能体位方面呢出现一些问题，就趴着睡啊、侧着睡啊，可能不对劲儿了，都可能会导致这种情况出现。家长为了孩子舒服啊，就是太随意的摆放一个体位的话，也是造成打鼾的一个重要因素吧。其实我们看到了有好多种原因都会导致小朋友打鼾。那么其中呢，一些啊是不只是小朋友会出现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成年人可能也会出现这种情况，但是小孩的身上呢体现出来呢就是比较明显一些的了啊。但是通过刚才您的整体一个介绍，我觉得第一个单列项当中还是比较多的，比方说是因为这个孩子的这个成长的这个过程当中，他的生理结构所导致的，对，会出现这样一个打鼾的现象了。那么小朋友打鼾持续多长时间需要我们家长引起警醒呢？这个小朋友在睡眠过程中啊，偶尔出现打鼾呢，这个倒不会引起大家的注意。但是呢，这个持续时间比较长的话，我们要进行关注了。正常的情况下呢，有的时候可能孩子体质这个抵抗力低下的时候，可能感冒啊，合并有这个一些病毒感染呢，就会出现一过性的打鼾。这个一般持续不会超过1周的。如果孩子在身体状况没有什么异常改变的状况下，经常出现打鼾，这种打鼾呢，甚至经常打鼾的话，超过了1个月，甚至到了两个月的时候呢，这时候要引起我们家长的重视。因为这种打鼾预示着他的气道会出现狭窄。那么打鼾是个现象，我们通过这种现象来判定孩子睡眠过程中的一个状态。因为打鼾以后呢，他处于一个乏氧状况的话呢，会对儿童的发育产生不良影响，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关注了，是不是咽腔啊、鼻咽部有没有什么特殊的疾病？最常见的还是说到一个腺样体的肥大，因为腺样体是个免疫器官，在孩子成长发育过程中啊，参与免疫活动。当孩子体质弱的话呢，这个腺样体呢长时间的受到了侵袭，它就会出现一种这个代偿性的一个肥大。那么肥大以后呢，它就占据了一个空间，对我们的孩子生长发育是非常不利的，所以这是我们应当注意的。高老师，您看您说到这儿了，我相信也是电视机前很多年轻的父母最为关心的这样的一个关注点，它就出现了。打鼾，可能我们大家在日常生活当中觉得，像我一开始就说到了，孩子睡觉睡得香，稍微打出了这个甜美的鼾声了，理解是这样来理解的。但是未曾想到，打鼾背后这个现象背后带来的这种影响是巨大的。您刚才提到了，谁也不期望自己的孩子在成长的过程当中出现这样或者那样的问题。腺样体是一方面，那么孩子在成长的过程当中，这个打鼾有可能还会造成什么样的这样的一个危害呢？也给大家提个醒啊，让大家再警醒一下。长期的这种打鼾呢，它直接导致的就是一个乏氧状况。那么乏氧知道，这个人类在这个生存过程中啊是离不开氧气的。这个氧气对儿童发育呢是更为重要的。孩子正是一个长身体的这么一个状况。如果长时间的这种处于乏氧状况的话呢，可能会引起孩子的影响发育了。乏氧呢影响发育，而且呢智力发育受到严重影响了。这部分儿童呢，这个在临床上经常见到，他常常见到是这个睡眠过程中啊，由于出现打鼾呢，可能第二天呢，学习生活呢带来很多影响，注意力也不集中了，对，这样的是一个因素。另外一个就是，这种打鼾呢，预示着腺样体肥大这么一个情况。那么腺样体呢是在鼻咽部的一个器官，它临近呢还有好多脏器，所以有一部分孩子打鼾以后呢，它会诱发一个中耳炎，也会诱发一个鼻窦炎。另外从另外一个层面上来说呢，因为打鼾这个事儿，有的时候家长不太在意。好多儿童由于患有中耳炎，就经常患有中耳炎，包括伴有听力障碍。这时候到医院看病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在问诊的时候，会问到说你的孩子睡眠过程中啊，是否呼吸平稳呢？是否打鼾呢？这个时候都会问出来他打鼾。那么就打鼾，它另外一个因素就会造成临近器官的感染，那么中耳炎呢、鼻窦炎也会
频繁的出现。所以这个不能单纯看一个打鼾这么一个现象，它能引起很多疾患。那么在这个小朋友啊成长的过程当中，哪一个阶段是打鼾的现象比较明显的呢？比较显著的呢？一般我们在临床上，这个一般都是在这个学龄前儿童，比如说这个4岁到7岁之间，就是上学前，这个时候呢，就是在孩子颅骨发育并没有成熟状况下，那么腺样体如果是增生的比较快，那么鼻腔后端的这个气道就出现了狭窄。当过了学龄前以后，也就是7岁到10岁以后，腺样体呢，随着孩子发育啊，随着这个年纪的增大呀，腺样体会有部分的萎缩，同时呢，伴有颅骨的这个正常发育。那么腺样体逐渐在萎缩，我们的颅骨正在发育，这个时候它的空间会越拉越大。它的发痒，夜间睡眠过程中的发痒状况呢，也会得到缓解。所以这是儿童期发病的一个特点吧。其实高老师啊，在整个的这一段的讲解的过程当中呢，给了我们这样的一个概念，也就是小朋友打呼噜并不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所觉得那样，睡得香，然后呢，睡得香之后了呢，孩子长得就快，不是这样的，刚好是相反的。因此呢，我们把它称为是小孩在成长过程当中的家长的这样的一个误区。那么您要是没记住也没关系啊，我们的编导特别准备了这样的一个短片，来，我们加深一下印象。高老师提醒，有些家长认为孩子睡觉的时候有鼾声是睡得香的表现，其实这是一个误区。如果孩子每晚睡觉都有鼾声，而且持续时间超过2个月，就要注意了，很有可能是孩子的上气道出现了疾病，需要及时到医院进行就诊，以免延误治疗。好，高老师，我们刚才说到了小朋友打呼噜的这样的一个现象，到底是什么原因所导致的啊？那么咱们家长也不能一宿一宿不睡觉来观察孩子这个打呼噜的情况啊，我们怎么样来进一步的判断呢？我们也准备出了这样的关于儿童打呼噜的这样的一个危害啊。刚才其实也提到了，咱们再给朋友们加深一下印象吧。第一个是低氧血症，对，首先影响的就是一个低氧血症，因为这个情况大家容易理解，因为气道窄了。相对来说，这个氧气供应不足了，就会出现一些低氧血症。那么低氧血症直接影响到孩子的发育，影响今后的智力，所以这也是这个大家应当关注的。这是一个。另外，听力下降，方才我们也谈到了，主要是增生的腺样体啊，它会压迫它的邻近器官，也就是咽管的咽口。那么这个咽管咽口如果受压迫的话，它的这个当中耳腔有炎症或者一些正常的分泌物不会顺利的排到咽腔，它会影响到孩子的部分听力。另外儿童发育这个颜面部发育的影响，我们经常在生活中或者在医院经常听到说腺样体面容。那么腺样体由于它的增生，促使孩子夜间睡觉的时候张嘴睡觉。那么长期的张嘴睡觉的话呢，它的硬腭会发育延长，而且呢，这个硬腭高拱，前牙呢开裂，好多这样的孩子呢，出现了牙齿排列不齐，他到口腔科就诊的时候啊，有经验的这个正畸科医生都会询问他，然后说建议你去耳鼻喉科就一下诊。如果这种腺样体的这种异常发育，不控制的话，单纯矫正。这个牙齿是起不到任何作用的，这也是一个连锁性的反应啊。对，这是常见的。另外，鼻窦炎、咽炎是很常见的，因为鼻窦炎呢，它经常受到腺样体的反复感染的影响，也会诱发鼻窦炎的发生以及咽炎的出现。那么长期的发痒、长期的睡眠障碍，会引起孩子发育异常，比如说内分泌系统的异常啊，比如说引起生殖系统发育的异常，这都是它的一些合并症吧。但是主要因素还在于打鼾这块，所以有的家长呢，他忽视了睡眠状况，出现了问题以后，他盲目的找专科医生，可能病因并不在那儿，所以我们要关注孩子夜间睡眠的状况，避免出现一些合并症吧。这是综合来判断的一件事儿啊。对。那么孩子在打鼾的过程当中，会不会像大人一样出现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呢？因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啊，是咱们这个生活中比较常见的，比较肥胖的成年人呐，睡眠过程中啊出现这么一个呼吸暂停。我们正常状况下呢，就是夜间呐睡眠过程中啊出现点鼾声啊，这个不至于影响自己的这个呼吸。那么当睡眠过程中啊口鼻气流停止，
胸腹式呼吸还存在，一般大于10秒以上，我们就称之为一次的呼吸暂停。那么儿童呢，他也存在这么一个问题，但是真正达到成年人那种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很少。有这样的一部分孩子有，但是都属于比较肥胖的，它有一些综合因素，比如说扁桃体也大，腺样体也大，然后再肥胖，舌根后坠，也会出现这种状况。到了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这么个状况，对孩子的打击就非常大了。所以这也是我们经常关注的一个问题。就不止对孩子，对大人也是挺严重的一种情况了。对。生活中很常见就是这种状况。高老师，咱们说到这儿呢，电视机前很多观众朋友他们也有关心的话题，都在我们的微信互动平台上留下来了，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啊。这位朋友说，我女儿晚上几乎整晚都在打鼻鼾啊，都在打鼾，有呼呼的痰音，睡不安稳，似乎很难受。呼吸的时候摸她的背，感觉到震音。白天情况好些，该怎么办呢？咱们先说一下到底什么情况吧。这个女孩啊，晚间都在打鼻鼾。打鼾的过程中呢，她就是气流受到了阻塞。因为我们睡眠过程中啊，人体呼吸有2个通道，一个经鼻腔，一个经口腔。那么当鼻腔堵住以后呢，它经口呼吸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声音。那么这种状况呢，这个家长呢是这个观察比较细了。这里就说到我们怎么能来尽早的发现孩子是不是打鼾。当孩子睡觉的过程中啊，出现了一些异常状况，是我们评定他是否有这个呼吸暂停啊或者打鼾的这么一个标准。因为儿童睡觉的过程中啊，我们不可能家长陪他一夜都在观察他。所以呢，但是孩子有个特点，睡眠比较早，所以孩子睡眠早的话呢，家长如果是确实怀疑这方面有问题的话，就尽量到卧室啊、寝室看看他的睡眠状况。这些孩子睡眠的过程中有一个特点，睡眠过程中呢，他有出现一些异常的举动，比如说经常翻身呐，比如说这个经常蹬背呀，经常而且有的孩子睡眠由于质量不好啊，出汗呐，这些都是非常常见的情况。甚至有的孩子如果是在呼吸过程中出现了明显的呼吸不畅的话，有的孩子睡眠过程中就趴过来了。因为趴下以后可能他的这个气道啊，相对来说这个脾仰卧的时候要更开放，所以我们要仔细观察孩子睡眠过程的一些细节的话，也能发现孩子睡眠过程的一些问题。发现问题以后呢，就及时到医院进行就诊，明确诊断。就是还是建议这妈妈觉得孩子出现这个异常的现象了，就要来医院找我们专业的医生给出建议了。刚才您分析刚才那个孩子的时候呢，就已经说到了，在睡眠的过程当中会有一些特点出现了。对，这些特点我们也总结出了这样的一些关键词，小孩打呼噜的一些症状，其实也是这个容易出现打鼾现象的这部分小朋友他们在睡眠当中的一些特点。对，首先方才说了，就是不安宁的睡眠。所谓不安宁的睡眠，因为睡眠呢是我们人体这个生命体征过程中啊一个相对稳定的这么一个状况。如果在睡眠过程中出现了以上情况，比如说这个经常啊蹬背啊，经常这个翻身呐，这个睡眠不实啊，都是这么一个情况。第二就是夜间多汗，这个睡姿发现异常，包括反复的呼吸道感染，它都是小孩打呼噜啊，这个引起打呼噜的一个重要因素吧。就是都是不舒服的状态啊，他不舒服他就会出现打鼾了。对，因为呼吸平稳的话，孩子睡眠会相对稳定的。那么第三个就是白天疲劳，上课注意力无法集中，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特点。比如说有些孩子已经到了这个上学的年纪了，当在小学那个上课过程中，老师经常反映孩子注意力不集中，而且常常处于一种嗜睡状况，那么就预示着他的夜间睡眠应当是不充分的。虽然睡眠时间可能是应当是到这个能够满足孩子的这种睡眠状况，但是由于睡眠质量下降的话，也会造成他白天呢疲劳啊，上课这个注意力不集中这么一个状况。形成恶性循环了。这个对，它的结局导致了生长发育的迟缓。因为你长期发痒啊，就出现这么一个情况。所以有的孩子呢，我们在生活中应当关注，就是同龄孩子在一起的时候，如果你的孩子照同龄孩子发育确实长得小一点啊，体重轻一点啊，这时候要注意观察是不是由于呼吸不畅造成的一种生长发育的迟缓。这样的话有利于孩子正常发育成长的。其实我觉得这些所有的特点呢，也是帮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来梳理了一下。
哎，如果您是一个有心的家长的话，在这个过程当中，在孩子提早睡眠的时候呢，咱们都可以来观察他一下，而且包括日常生活当中的一些细节，都可以变成一些辅助的因素。哎，帮助什么呢？帮助我们医生来判断如何来帮助这部分小朋友。我们接下来呢，再来看一下这个微信互动平台上朋友们都留下了什么样的问题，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接下来这位朋友他说，儿子6岁，晚上睡觉打鼾，而且有时候还憋气，做了 CT 检查，结果是鼻咽部腺样体肥大、扁桃体发炎，能不能手术？术后会不会复发？这个孩子因为他已经到医院呢，进行就诊了，而且做了一个常规的一个检查，应当可能已经可以确认他是由于腺样体肥大伴有扁桃体肥大造成的一个这个打鼾。那么这种打鼾的话呢，它就会影响到孩子的发育了。如果出现这种状况的话呢，我们还是建议呢进行手术，因为手术呢，通过手术呢，去除增生肥大的腺样体，保持一个气道开放，会对儿童的生长发育呢会产生良好的影响。另外，现在手术的技术都比较成熟，不会复发这个我们现在都用一些在镜下做、直视下做手术的话，很少有复发的，这个应当让家长放心吧。就是这位家长可以大可放心啊，不会复发的。那么其实我觉得很多家长还会有这样的一个误区，也就是说，孩子一旦出现了打鼾的情况了，我们就需要到医院来了。那么我到底挂哪个科室呢？是到儿童医院我们去找儿童医院的大夫，还是到普通的医院挂儿科，还是到您这样的科室呢？耳鼻喉科呢？这一部分儿童啊，有一部分人到这个儿科就诊的也很多。因为他如果是一个这个打鼾的这个孩子，然后他平时在经常感冒，这时候他可能会经常的去到儿科医生那儿就诊。那么我们儿科医生呢，如果有经验的儿科医生呢，会关注他睡眠的状况，比如说问到了说你这个平时睡眠过程中有没有阻塞呀，有没有打鼾呢？这个时候呢，他会这个介绍到耳鼻喉就诊。但是现在随着这个家长对孩子的这个关注度的提高，好多家长现在都是直接领到孩子就到我们这个综合医院的耳鼻喉科来就诊了，因为大家都印象中呢对腺样体呢已经有了解了，不像过去大家知道对于扁桃体来说大家更为熟悉，那么腺样体这块呢大家并不熟悉。那么现在大家呢家长呢已经在心里有这么一个这个初步的掌握以后呢，他会选择到耳鼻喉科来就诊的。就是大部分我们的这个电视机前的朋友们，也就是这部分家长朋友们，他们其实现在这种认知呢是有所提升了。对。那么我们的编导也准备了这样的一个片子，帮这部分有心的家长，帮这部分有准备的家长来加深一下印象。高老师提醒，如果孩子的鼾症得不到及时的治疗，就会引起睡眠质量下降，使生长激素的释放减少，影响儿童的正常生长发育。而且长期张口呼吸影响孩子的面容。孩子在打鼾时，由于鼻咽部阻塞，张口呼吸，上下牙齿咬合不正常，久而久之，可出现上牙外凸、嘴唇上翘、脸部拉长、眼神呆滞及所谓的腺样体面容。所以，如果孩子有长期打鼾的情况，一定要到正规医院接受治疗。我们的这个总结的短片当中就提到了，叫到正规的医院来接受治疗。那么当然了，所有的家长可能都不期望自己的孩子输在起跑线上，尤其刚才提到了非常关键的问题，就是会给孩子的成长造成很大的影响。那么说到治疗了，哪几种方式可以来帮助这部分小朋友呢？首先呢，我们要注意观察孩子啊，如果是偶尔的打鼾，可能跟孩子的身体状况有关系。那么我们方才说了，生活中好多因素会这个造成打鼾加重。那么首先就是生活中要注意，尽量呢预防感冒，增加抵抗力，别让孩子经常感染。第二个就是尽量控制体重啊，孩子控制一个这个标准的体重的话呢，会减轻或者减少这种打鼾的出现。那么一旦这个打鼾时间比较长，方才我们说可能持续打鼾超过1个月甚至2个月，这个时候呢，这个时候就预示到孩子的咽腔啊，这个鼻咽部还是有问题的。这个时候我们就建议家长呢，领着这个孩子到正规医院的耳鼻喉科进行就诊，因为我们现在临床诊断这个打鼾的这个手段比较多了。可以通过我们的这个前鼻镜检查呀，可以通过我们的
显微鼻咽镜的检查，以及做一些这个影像学的检查，拍个平片，做个 CT， 就能确认腺样体这个是不是大。大到什么程度？到不到手术这么一个程度？那么现在已经到假期了，高老师，是不是这个假期的时候，咱们这个门诊当中来的这些小朋友越来越多了呢？对，一到了寒暑假，我们的小朋友就诊的也多，这个来这个采取手术治疗的小朋友也多。那么就谈到治疗，其中还有一个叫手术治疗。那么有一部分孩子通过调整身体状况、调整生活中的一些习惯可以控制，但是如果腺样体非常大，整个这个鼻咽部的空间都让它占据了，这个时候我们这个专业医生会建议他采取手术的方式，因为在短期内呢，腺样体是不会萎缩的。那么不会萎缩的状况下呢，孩子在睡眠过程中呢，出现一个长期的这么一个阻塞发痒状况，对孩子的生长发育非常不利的。所以我们现在也都采取手术的方式。这种手术呢，也不是一个这个新开展，是过去常规的一个手术。但是随着这个手术技术的发展呢，这个采取手术的方式也在不停的变革。过去采取一个就是手术切除，比如说用刮除器呀、切除器呀，这个在这个麻醉状况下把它切掉。那么现在有一些微创手术也都在临床中开展了。现在有一些是用这个低温等离子的射频消融术，在这个鼻内镜的指引下进行手术。这种手术呢，创伤比较小，而且呢，这个切除呢非常彻底，这个基本没有复发的，所以这个是一个比较成熟的手术。所以这个时候就需要这个患者首先要明确诊断以后，采取一个医生这个建议下的一种治疗方式，对他来说是帮助最大的。当然这种治疗方式是因小朋友所异的，对，他的自己的状态是什么样的，采取哪种方式最适合的，对，我们才会采取这种方式来进行治疗。对，刚才您说到了，它毕竟还是一个手术啊，无论是这个微创手术还是这种传统的手术方式，那么这个麻醉对孩子会不会有影响？现在麻醉是相对来说非常安全的。因为这个一个是这个小孩手术的过程中啊，他一个是不易配合，另外一个腺样体呢，它比较隐蔽，隐蔽的这么一个空间做手术的话呢，如果是这个没有麻醉来支持的话呢，很难完成这么一个手术。所以现在来说呢，也是相对安全的。所以我们临床上也都建议在这个全麻下采取一个微创的手术方式。以利于这个腺样体这一部分儿童的这个快速的恢复的一个健康状况吧。这个手术的时间应该不会太长。手术时间非常短，也就10几分钟手术，但是它麻醉以后啊，所谓操作也就10几分钟就结束了。麻醉和手术的时间呢，相对来讲都是比较短的。对，那个恢复的周期呢，因为孩子啊，他可能到了假期之后，他会有很多的兴趣班，他要去上。这些兴趣班可以抛弃不上，但是还是未来要迎来的是开学，假期是短暂的。腺样体的手术呢，这个现在是微创手术，这个打击非常小。我们术后啊，这个6小时以后啊，清醒6小时以后就可以喝水了。可以适当的吃点流食。第二天的饮食呢，这个正常饮食都不受影响。孩子的活动啊，这个在室内活动都可以，但是可能得在医院观察1到2天。有一部分儿童呢，如果是体质不好的话，主要是怕术后一些合并症出现，所以他这个不会影响孩子这个下一步的学习，因为它时间比较短。也就是最多3天的时间，连手术的时间都算上，对，孩子就完全可以恢复正常了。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微信互动平台上朋友们留下的问题。这位朋友说，我家孩子今年5周岁，从小呢有打鼾的习惯，现在呼吸音重、挖鼻的习惯，有时鼻腔内有少量的鼻涕，请问此种情况该如何进行治疗？一谈到打鼾，我们首先要关注他鼻咽部的状况是不是腺样体肥大。那么这个孩子呢，同时伴有挖鼻的这个习惯，因为我们小孩有一个常见的疾病，就是一个有过敏性鼻炎。过敏性鼻炎呢，这一部分儿童呢，有的时候呢，他还有鼻前庭的一些刺激症状，所以孩子觉得分泌物多的时候，他就会挖鼻。这种状况下呢，我们需要这个建议啊，这个家长领着儿童呢到我们正规医院进行诊断。有可能是2种疾病同时存在。那么我们看看经过这个医院的一些这个医疗干预吧，尽快的让孩子恢复一个正常的状况。高老师，您看啊，这个家长就很细心了，说这个呼吸音重。但是其实我特别想跟您了解一下，这个小朋友打鼾的时候会像大
大人打鼾一样，就是鼾声如雷一样吗？应该不会有这么大的声音，是不是？对。这个小孩打鼾的时候声音比较小，因为我们在成人这个诊断鼾症的时候呢，它的一般都是按照声音来说。我们每个人在夜间睡眠过程中啊都会有声响，那么在临床上呢，小于60分贝的声音呢，一般不会对周围的人呐引起一些注意，所以不影响人休息。我们一般都不进行干预。那么超过了60分贝的话呢，对周围的人呐有影响了，这是我们这个定为鼾症。那么儿童呢，相对成人来说更轻，他的这个打鼾声可能也就40分贝左右。那么家长如果不加注意的话，可能就忽视了这种就发现不了打鼾的状况。所以我们为什么经常跟这个家长讲啊，要注意观察。家长确实有一部分人认为，就是这种伴有一定的鼾声，预示着孩子睡眠的质量好，所以他有的时候反倒高兴，所以这个是个误区。所以我们经常建议家长仔细观察，然后呢根据孩子的一个生长发育特点，及时发现一些睡眠过程中的异常，避免呢耽误孩子一些生长发育。其实这个对家长来讲，这个要求就比较高了。像您刚才提到了，他本身跟大人做过对比的话，这个鼾声它就小，甚至有一部分孩子这个鼾声小到我们不注意了，引起不了我们大家伙的重视了。因此刚才在我们节目的整个的直播过程当中，前一面高老师所讲到的小朋友在睡眠当中和生活习惯当中的一些特点和一些异常，是需要我们家长来更加注意、倍加小心的。这个时候呢，可能就是孩子啊，他毕竟是小的，他到医院来讲，跟我们医生沟通交流就很费劲了。那么怎么办呢？就我们家长在前期这工作要做好的。我们接下来看下面的朋友啊提出的问题。我儿子生下来就打鼾，现在3岁了还打，就跟大人打鼾一样大。哎呦，我们刚才说到这个打呼噜的声音大小啊，这个小朋友就是鼾声如雷那种了啊。换姿势睡觉也没有用，也不敢随便给他吃药啊。问一下医生该怎么办？到了3岁还出现这种声音比较大的打鼾的话，就得到医院进行就诊了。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镜子检查呀，必要的时候可能采取一些放射线平片的检查，一定要观察他的鼻咽部的状况，因为持续性的这种打鼾预示着他呼吸道阻塞的非常重。我们一定要明确原因，到底是哪一个层面出现了问题，那么以便于下一步的治疗。那么一定要不要盲目的吃药，因为这么点孩子在睡眠过程中出现打鼾，药物是起不到任何作用的。所以我还是建议这位家长及时到医院进行就诊，明确诊断对他来说是最重要的。高老师，您看啊，这个家长说到了儿子生下来就打鼾，现在3岁了还在打，这个也是一个特殊情况了吧？应该不常见，是不是？对，刚生下来打鼾的有一部分孩子出生以后啊，可能这个软骨啊，这个主要是有一部分孩子缺钙，可能软骨发育并不健全，出现睡眠过程中出现了一个这个软组织一个塌陷，包括骨颈支架的这个支撑并不起到重要的作用。所以随着孩子增大呢，他的这种缺钙状况呢逐渐会得到了弥补。那么到了3岁的话，再出现这个情况，应当是有问题了。所以我们还是建议到医院来进行一个检查，然后明确诊断，以利于下一步进行下一步的干预吧。其实高老师这个家长是挺担心的，但是担心之余呢，也得给他提个醒了，他提供的信息太少了。对，不是一个单纯的微信进来，您提完问题，我们就可以给出一个正确答案的。这个时候呢，既然给不出正确答案，还是像高老师给您的建议一样，抱着孩子来到医院，很简单，挂一个号。然后做一些相应的这些检查，相应的检查呢，会给我们的医生呢提供更相应的、专业性的、有科学依据的，这样的有价值的这样的依据，这样呢才会给您的孩子有一个更好的这样的一个帮助。其实通过今天的节目呢，也是给电视机前很多年轻的父母来普及了一下啊，孩子打鼾并不是像你所理解的那样。更重要的一点呢，是我们发现了孩子出现异常之后了，我们怎么样来帮助他，让他有一个健康的体魄，在未来的成长的空间当中呢，能够更加健康的去生活。好的，本期节目到这儿呢就要全部结束了，让我们再一次感谢高老师做客我们健康龙江直播室。我们来看一下，明天做客我们节目的是黑龙江省医院消化2科的主任刘颖，为您讲述早癌筛查之胃癌。那同时呢，也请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一定要记住。